今天我来的这个舞台吧，主要是跟各位女嘉宾做一个简单的沟通和互动。至于未来发展到什么程度，我们谁都不确定。明白。比如说刚才四号女嘉宾提出这个问题，我们俩的思维根本就不在一起。我没有太多的江山需要孩子去继承，但是我有一个好的基因去给我的孩子。我们说的不是一回事儿。刚才那个男嘉宾一直在讲，就说延续香火这个事儿哈。我觉得这个年龄段的话，我们来爱的选择的话，全都是啊50多岁的，是不是？有60了，这年龄段对于我们来说的话，我们不敢去想。敢想这个问题再去给你生孩子啥的。那个8号嘉宾也讲了，主要是说彼此之间相爱的话呢，付出什么都可以，付出是全部都可以，都为你付出。所以说我觉得就是啥呢，这个你得考虑考虑8号女嘉宾这个事情。文文跟你讲啊，她是自营养生馆，而且事业是相当成功，这个养生馆啊，而且是高科技的，所以她从这个中医角度和从这个人体这个生理角度，她真的是在给你，她也是在，也是算是一种心疼你的方式。我希望你听一下她的意见。其实在感情当中，她在推荐你八号，其实文文也是。一个人愿意为你付出生命的话，那是感情至上的，孩子我觉得就是次要的了，所以你还是要把感情放在第一位啊。这文文就真的是替你着急啊，这个年龄段想给你生孩子的真的是豁出命去跟你好，真是豁出命了啊。我不但这个承诺我接受了，我能去做，而且我要跟他同时的培养孩子，教育孩子，培养孩子。接受到这样的信号没？我先问一下，你接受到信号没？一直在接受，一直在接受。您可以有，那你接受完信号之后有什么话想说？感谢8号嘉宾对我的一直的支持。我对你的那个一言一行都记在心里。产后我们可以互相进行交流和初步的了解。我觉得哈，就在我人生这么多年的生涯当中，就是能在要孩子这个问题上，就是一直在挺我的人并不多。说实话，那肯定的。我确实感受到了，感受到、我们八号是一直非常有激情的，但是就我们刚才红娘推荐来讲的话，6号女嘉宾她的状况是属于单身，始终没有结过婚，也没有孩子，是这样一个状况。可能就理性的分析，数据分析而言的话，它更适合您。那接下来就到了最重要的一个环节，现在场上有6盏灯为您亮着。那么接下来呢，我会再一次询问大家的意愿，如果想继续给我们男嘉宾留灯的，就表示你愿意跟我们男嘉宾牵手，如果您不愿意的话呢，您可以选择灭灯，请做出各位的最后选择。从我的右手边开始，1号、4号是否愿意继续为我们男嘉宾留灯做出选择？哇，5号到8号有没有人愿意为我们男嘉宾继续留灯的？好，请选择，用灯说话。愿意，也值，这一辈也值，找这样的男人就是值，要么死了我都值。哎呀，我心里是长长宽宽的，在这世上没白活一回，不找那窝囊废，不找那个那啥，就是这样的有名气的人，我就下句话，我就是这种态度。好的，好的。八号危险不危险的？八号姐姐的这个意愿和她的这种决心，我们大家现场都能感受得到。您感受到没？对，最主要的是您有没有感受到？好，感受到了。好，现在场上8号姐姐为您留灯，表示愿意跟您牵手。那么今天在一开始的时候呢，我们男嘉宾也选择了自己的心动女嘉宾，她就是4号姐姐和8号姐姐来到我们的现场之上，来到舞台上，来，男嘉宾站到我这边。那么男嘉宾站在你面前的两位女士，一个是愿意为您留灯的8号，还有一位是你自己选的心动女嘉宾4号。在这个最后决定的时候，我想先问一下文文啊，因为我们的系统有一个智推女嘉宾，对，我们特别想知道智推女嘉宾是几号，你们猜是几号？我猜6号。我猜6号。刚才文文已经发出信号了，她的自身条件很符合男嘉宾这个对于
于生育下一代的这个要求。哦，对，这只是我们致推当中的其中一条啊，就是因为我们在全场女嘉宾当中年龄段，我们女嘉宾六号女嘉宾是46岁，比较接近于我们男嘉宾生育的要求。那第二个缘由呢，是他们都是同城的，当然我们现场有7位是同城，只有1位一号是铁岭的。第三个致推的理由是有共同的生活目标，因为我们男嘉宾是要一个事业的传承，然后我们女嘉宾呢是要奋斗一辈子，要做自己的事业，我觉得比较有共同语言。好，明白。那但是呢，刚才在一个环节当中，我们的六号女嘉宾已经非常强烈地表达了自己不愿意